行政院文化奖及国家文艺奖得主张兆堂岁月之旅摄影展，9月1号开始到10月30号，在东京的台湾文化中心盛大展出。台湾文化中心主任朱文清表示，希望借由张兆堂老师的展览，加深台湾跟日本的文化交流。朱先生の写真を拝見すると、昔を思い出して懐かしい気持ちになりますけど、今回当文化センターで展示される23点の写真は、張正道先生が1970年から90年の間に台湾各地で撮影した作品です。写真をご覧になればあの時台湾の空気がよみがえってくると思います。皆様ぜひ楽しんでください。最後に写真展の成功と台湾と日本の文化交流がますます密接になるようにお祈り、私の挨拶をさせていただきます。虽然只展出了23件作品，但是张兆堂希望观看者能够跨越国界，借着作品看到岁月跟生命的感动。因为场地的关系，我们不能选太多照片，所以我就从旅行这个字眼来，希望能够照片能够显示一种我们的岁月跟生命的一个旅程，断断续续，各种经过不同的旅程。当然这中间有点断面，但是有一个共通性，就是我们人在不同的时间，不同的一直在走，一直在寻找这样一个过程，然后有不同的风景在台湾各地。我想呈现的这样的一个旅程所看到的东西。现在很多日本摄影家的作品翻成中文书在台湾卖得很好，那大家对日本这方面的摄影的进步跟先进都有一个很强烈的一个学习对象，那当然是一个参考。那我觉得台湾摄影家自己要做出走出自己一条路，还是要需要找到自己的一个方式，你不能只是盲目的跟着别人在学习。东京都写真美术馆副馆长荒木辰也特别参加开幕典礼，对张兆堂老师表达由衷的敬意。このような素晴らしい展覧会を通じまして、今後も台湾と日本との友好が進むことを心より願うものでございます。ぜひこの展覧会の成功と皆様のご健勝を記念いたしまして、お祝いの言葉といたします。这次展出的作品虽然不多，但是展场经过创意编排，强调作品上下左右的联动意象，特别是照片没有名称，只有拍摄地点跟年份，激发观看者的想象力。战后出生的张兆堂可以说是台湾第一代的文青代表人物。日本写真家冈千寻曾经在《现代美术学报》当中称赞，张兆堂不只是一位杰出的摄影家，更是每个国家只可能会出现一两位那种艺术家。我很喜欢澎湖，因为去过很多次，所以很多照片都是在澎湖拍的。开幕座谈会上，不止日本的摄影家对张兆堂的创作心路历程感到兴趣，现场的日本摄影发烧友也纷纷提问有关拍摄技巧跟器材的问题。どう認識していいか分からないような何か気配みたいなのが感じたんですけど、何枚かしか見てない。デジタルについての考え方をちょっとお聞きできないんですよ。既然是彩色的，因为既然彩色，你就能尽量让这个颜色能够具有某一种比较丰富性嘛。那其实不管彩色黑白，你基本上你的构图或者你的氛围，你还是要都一样，那个基本态度一样。但是因为是彩色，所以当然因为那个彩色就必须加分嘛，必须有机会有黑白没有的效果。
所以那个彩色颜色之间的配对或者选择就很重要。这次展期将同时播放导演傅继忠所拍摄的光影张兆堂纪录片，内容记录张兆堂从50年代到80年代的创作心路历程。台湾新闻社东京报道。看我这边，客家的，一起你一起，谢谢。